感谢主的恩典，我们迎来了圣洁的主日。今天我们进入信仰落地现实生活指南8周系列的第4讲，钱财是工具，不是主人。我们今天要分享的圣经话语，马太福音的第6章24节的经文。一个人不能侍奉2个主，不是恶这个爱那个，就是重这个轻那个。你们不能又侍奉神，又侍奉马门。阿门。弟兄姊妹们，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都知道钱很重要，但是钱不是最重要的。没有钱呢，生活会很困难。但是如果我们把钱当成神的话，人生就会更加的困难了。我们都知道钱是工具，它可以买东西，但是买不到平安；它可以买床，但是买不到睡眠；它可以买药，但是买不到健康。这个道理大家都知道。所以呢，在这里面我们需要再次的强调，钱只是工具。如果我们让钱做了主人的话，人就会被捆绑住了。有的人呢，为了赚钱失去了家庭；有的人呢，为了钱失去了诚信；有的人赚到了钱，却怎么样呢？失去了笑容。这就是没有摆正钱的位置。神要我们做他的管家，我们赚钱是一定要努力的，但是花钱呢，就需要智慧了。奉献也要甘心乐意的去做。帮助他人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有爱心，这也是管家的职责呀。弟兄姊妹们，把钱放在手里就好了，如果放在心里面，那就危险了。我们在这里面求主来帮助我们，让我们来管理钱财，而不是被钱财管理。阿们。我们一起来低头接受祝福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上帝天父的慈爱、圣灵的感动与沟通，常与众弟兄姊妹们同在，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。阿们。感谢主的恩典，我们下一周主日再会。